那我们现在就继续往下看啊，这是第一个心思的灵，这是以弗所4章，对不对？23节。好，然后根据好，那我说怎么会在心思的灵里得以更新呢？是因为重生就让主的灵进到你的灵。我刚才说，这个主的灵带着神的生命和性情进到你的里面，你这人会没有影响吗？不可能的事，两夫妻一结婚都彼此影响。昨天你爱怎么就怎么吧，现在另外一个人住进来，我想家里再生一个儿女都影响。再生2个又不一样，连养一只狗，我跟你讲，你的生活都开始不一样。对，帮帮，就是你就天天莫名其妙打喷嚏，哈啾哈啾哈啾，对不对？你的生活就不一样，不可能一样，不会一样，对不对？哎，对不对啊？好，所以啊，这样一个带着神的生命和性情的这个灵啊，这个进到你的里面，当然啊，就叫你整个这个人啊，你的心思就产生一个倾向。所以你看，人得救非常特别。这个人的得救，正常来讲啊，很特别，他自然就喜欢基督徒。得救之前讨厌基督徒，对不对？他这得救的莫名其妙啊，昨天还讨厌，今天变喜欢了，对不对？第二，人得救之后渴慕主的话，只是因为读了之后一读，我才发现这么难懂，这么无味，就开始不喜欢了，对不对？但是他会喜欢渴慕主的话，还有呢，渴慕与主交通。为什么？这叫做心思的灵。懂了，来更新了，对吧？来开始在他身上做这个更新的工作，就是换句话就是说，他的灵开始来扩展到他的心思里去。听没听？以前他愿意花时间看电影，以前他喜欢买衣服啊，以前他喜欢反正世界那些东西。现在啊，这个心思的灵开始扩展，不是对，心思的就是人的灵啊，扩展到他的心思，就是他就在心思的灵里得以更新，清不清楚？好，当他在这样心思的灵里得以更新啊，他就进一步正常。我现在都在讲正常情形啊，他就开始经历什么？就是你知道吗？这只是心思灵，他就开始经历灵的心思，灵的心思，灵的心思是什么？就是罗马书6章，对，罗马书6章，灵的心思，罗6啊6，罗8，对不对？以前这个心思哪是灵的心思呢？以前这个心思是肉体的心思，对不对嘛？哎呀，这个人家请你来福音聚会，你就奇怪，我晕眩，哎呦，好累好累，然后坐到聚会来这，对不对呢？这以前等一说我们去看电影，我这就去看，这叫以前是肉体的心思，心思至于肉体，对不对？现在感谢主，现在因着有心思的灵来更新的工作，结果你的心思就变成灵的心思。那就用刚刚那个说话，就是说你的心思会愿意开始体贴灵了，体贴灵，这样清楚吗？也就是心思愿意置于灵上。好，当你这样子来经历的时候，就带进第三个，你的心思愿意一直，我先把它写出来，就是心思更新。心思更新是罗马12章，第2节，对不对？什么意思呢？我告诉你，心思不会凭空更新，对不对呢？心思不可能凭空更新，更新是什么呀？就是有神了。如果没有神来侵占，来这个占据你的心思，你心思怎么可能凭空更新呢？就说我要更新，我要更新啊！我要爱主，我要愿意，没有这回事，是因为有神的生命和性情扩展到你的心思里，你的心思也愿意在这里来让它扩展。结果呢，这个心思才会开始更新，这样大家清楚吗？所以这就是这里说的心思更新乃是这个灵的心思的结果。刚刚我们不是读这个注解吗？忘掉了，罗马书12章那个，对不对？它的心思的更新乃是灵的心思的结果。你没有第一个，如果心思的灵要来扩展到你的心思里，你的心思抗拒，你的心思不接受，就到此为止。我跟你讲，几乎所有神的儿女都是到这里了，懂不懂？只要是真得救的儿女，都会经历第一步，就是这个心思的灵，一直要从灵里扩展到心思，扩展来聚会来读经来追求主不要爱世界但大部分神的儿女拒绝嘛，拒绝，清不清楚？因为我这样牺牲太多了，我这样舍弃太多了，所以下面的故事都没有，清不清楚？那更不要谈魂的变化。对不对？好，感谢主，我们需要让它发展。
从心思的灵啊这个更新到灵的心思，心思的灵简单说就是灵要往心思去扩展，然后灵的心思是什么？就是心思要回馈了，对不对？就好像一个男的追女的，对不对？我是灵，你是心思，对不对？我追你，对不对？我就变成心思的人了，对不对？就变成没事天天到你家门口站岗啊。以前不是都站岗吗？那以前男生很乖哦，现在拿着站岗人就冲进去了，然后现在更疯狂的买1万朵玫瑰花啊，当街就是嫁给我吧，也真的不要脸，都不怕死，对不对？以前我们是很含蓄的年代，对不对？都是到你家啊徘徊啊站岗啊，然后以前我们那个年代都流行假文青嘛。自己没读过几本书，为了吸引女性注意，所以去买一本《哦呦野鸽子的黄昏》哦呦迷彩之死哦，表示自己很有水准，然后真的能够夹一朵玫瑰，对不对？哎，杨小姐错了，这是我送给你的一本书，其实自己根本没看过，这叫我追，对不对？这叫心思的灵，懂了？心思的灵。那直到有一天，感谢主的杨小姐啊，哇，慢慢。是杨小姐啊，杨小姐啊，还没变成刘太太。直到有一天，这个杨小姐终于被我的热忱感动，对不对？然后好，还不是答应嫁给我，是答应跟我去看电影。这个就叫做灵的心思。其实看电影无聊到极点，就是他愿意嘛，对吧？来跟着我走，愿意跟我去吃啊这个路边摊啊那个蚵仔煎啊，就愿意跟我去啊很无聊的西子湾啊什么，这叫做灵的心思。阿门吧。哦，我跟你讲，我这样讲就是，你知道主耶稣就这么死缠烂打、穷追不舍的追我，所以等到有一天啊，我们从不聚会，有一天竟然说好，我愿意聚会，哇，主耶稣那个心哦，多喜乐啊！只是我们常常来还在想谢克话，清不清楚啊？好，那这个杨小姐3跟我去看电影，2跟我去西子湾，再跟我去喝什么什么冰啊，什么彩之冰啊，我就借这个机会一直传输，她的心思就更新了。她以前根本不想去西子湾的，现在也爱去了；她以前根本不想去吃海之冰的，现在也爱吃了。这叫什么？心思更新。甚至因为我可能有工作的关系，我就远到台北，她一个人没事也去吃海之冰，一边吃一边哭啊，想念那个刘先生。这叫做心思更新，不要光笑，要说阿门。阿门哇！我刚才时间好了，赶快言归正传。好，清楚了吧？这个讲真的不简单，因为讲的头会昏了。所以这个叫懂了，这就是叫做心思的更新是那个结果。但是怎么说心思的更新就是魂变化的基础呢？对不对？你不会结束在这边吗？那这2件似乎是冲突的事，你怎么解释呢？就是它其实是一个循环，它其实是一个循环，清不清楚？好，到了这边，你心思越更新的时候，我问你，你会不会越就让心思的灵在你的魂里面有地位？对不对呢？所以他就开始经历魂的变化。当心思的灵越有地位，也就是你的灵开始越在你的魂有地位的时候，结果呢，你的魂也就是心思，是不是也就越愿意来体贴灵呢？大家又很对不对啊？越愿意来体贴灵，对不对？本来这个魂不一定喜欢这样，但灵喜欢。像很多姊妹对弟兄都是这样，他是很牺牲的。对不对？他原来爱吃什么？现在因为弟兄他嫁到这个夫家，他整个口味都要换，对不对？他不是照他自己喜欢做什么菜吃什么菜，或者强迫这个很好吃，这个很好吃，我就是强迫你，我要改变你们全家的口味，你就死得很惨。对不对啊？结果到最后，这个心思被更新的人，再继续在这个循环里，就是回到1跟2，不断循环，结果就是带进什么？带进那个整个这个人的。这个变化，人的变化，这样大家清楚了啊。好，那我差不多要结束了，我再把它多说一点。那然后好，然后呢？等一下然后就着心思更新，什么叫心思更新？就是说我愿意在那里脱开，不再效法这个时代。然后呢，心思更新就叫我能够查验何谓神什么纯全和喜悦的旨意。对不对？这是借着心思更新而有。什么叫心思更新？如果你人是坐在聚会的，满脑子在想说哇，等一下那个股票我要去耗子这样，
那你就没有用，对不对？这个心思更新，心思更新就叫你消极的怎样，就是不效仿这个时代，积极的呢能够查验的查，把这验证现在规本翻成验证，验证神旨意。这样大家清楚吧？好，我要告诉你啊，这个神的旨意绝对不是告诉你该嫁给谁，该买哪一辆车子，这不是，这叫神的引导，懂不懂？但是你要知道，所有神的引导都是为着把我带到神的旨意里去。神的旨意只有一个很简单，把你打碎，打得支离破碎、粉碎，完全粉碎，然后把他自己建造到你这里。这是神唯一的旨意，就是这样。清楚吗？但是为着把你打得粉碎，那是不简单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他有很多的引导。比方说你要去看电影啊，他就把奇怪了，你出门的时候刚好一阵风，那个电影票就飞走。然后没关系，我再买。怎么搞？就出门一定到电影院门口，钱包没带，或者被小偷划走，这叫什么？就是打。那神的旨意就叫你钱被偷吗？神很无聊啊。对不对？神的旨意是叫你不要去效法世代，神的旨意是叫你回来，让他能够来把他自己供应分赐到你的里面。姊妹们，不要小看你们的穿着，连你一个穿着一不小心都会叫你失去神圣的分赐，这是真的，对不对呢？所以我们为什么不鼓励姊妹们过度的打扮呢？因为过度的打扮，你来到聚会中，你就一直的注视自己。然后也一直注意别人有没有注意你自己。当然呢，我们爱宴也不要做得太疯狂了，做得太疯狂，对不对？你到了这，我们碰很多啊。每次我们呢拿个盘子在那，就会很好心爱我们的姊妹。哎，刘丁啊，那里第3排第5盘的菜，你有没有吃啊？他干脆就讲，我坐在那盘你吃了没嘛？对不对？但是不好意思，对吧？还有的姊妹对不对？做了一盘，到了爱宴结束的时候，所有的都盘底朝天，只有他哇，还是原封不动，真的很受伤啊！哎，阿门不阿门？这是神的旨意，叫你不要再去注意这些。当然不是说下次我就随便炒一个这个乱七八糟的菜了，不是，对不对？你要学习心思更新而变化，好不好？这就是心思更新，好吧？你去验证神的旨意。爱宴你要做什么菜，祷告一下，不是说哎我祷告出去神准，结果我去买的又便宜又新鲜又好吃，大家皆大欢喜，都在问今天谁做的？感谢主，杨上神说我做的。那你不是这个意思。来说我祷告了之后，我在主的引导里面，可能我就经历一件事，我的心不在这件事，对不对？我不因着这件事打岔，我活在主的分赐里。好，那因为有这个心思的更新，结果呢，你就会带进这个心思的灵。以弗所4章那个讲什么就更厉害。心思更新还只是一个观念，或者认知，我该这样做，我该那样做。好，该这样做，该那样做之后，就带进心思的灵的更新是什么？你知道没？他前后人讲说，我们就脱去旧人，然后穿上新人。什么叫旧人？旧人就是没有神的那个亚当旧造的旧社会生活，他就比这个心思更新更厉害。哎，阿门不阿门？对不对？然后穿上新人，新人是什么？新人就是在基督里我们的新造的新团体的新生活。求主怜悯我，好不好？我想我这样简单讲，大家应该是会蛮清楚的，这样可以解开。因为上次我讲完之后，也有人很认真了，他这个会认真才会问说，刘弟兄，这里讲第一个是心思更新，你怎么会讲说它是最后一个呢？我就把这个注解整个拿出来，我也思考。后来我发现，在经历里你要把它解通，就是它是一个循环，是这个循环是在你的生活一生里面不断的。什么时候这个循环停止了，你生命长进就停止了；什么时候这个循环继续，你要让它更深、更多、更厉害。感谢主，生命的长进就在这里。